大家好，这一集咱们来学这一款半针小数花样，起针数为十的倍数加一针，这一个起了31针。视频里这一款起21针。第一行，第一针为冰针，滑下不知。3针上针。3下针，4上针，除去冰针刚好是10针，后面的花样是重复第1至第10针的操作。3上针。3下针，4上针，如果你的起针数是5倍或者6倍，织好后还是重复，从一开始，3上、3下、4上，一直这样重复。反面第一针，滑下不知。后面的辫子花样就织下针，有一条这种横线的织上针，最后一针冰针织上针。第三行，2个上针，这针下针和上针交叉，织这针下针，再织上针，完成后下针，这2针交叉，其他的上针还是织上针，这边重复，这2针交叉。反面和之前相同，遇到辫子织下针，有一条横线的织上针，第5行，第一针滑下，2针上针，5针下针，之前的上针也织下针，5上针，5下针，第6行还是按照纹理来织，我就不带着织。第7行开始织花样，滑1针，2针上针，在这一个，这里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行，这个用半针不好操作，建议大家用钩针来操作。穿入这里的第1行，
把线勾出。勾出的长度和织物相等就可以。手拉着这条线，再穿入第二个孔，绕线，手拉着这根线拉长。每穿一个孔，拉出来的线要比原来的稍微矮一点。再穿入第三个孔，接着第四个孔，第五个孔，六，最后一针，第七针是针上的这一针，直接织出来，把线头脱掉，拉一下，然后把这一针按照顺序套过来。一共套六个线头，最后放掉针目，套到针上。这一针，最后这一针要拉紧，勾好了一个，后面的两针，下针，第三针，下针，最边上的这个还是用相同的方法勾出。勾出来后还是一针一针套上去。然后拉紧。两个叶片就完成了。这边还是相同的方法，用钩针挑线，回到反面，之前挑的一针织下针，其余的还是有一条横线的织上针，辫子织下针。第十一行，一针冰针，三针上针，三下针。就是原来的上针还是直上针，这两个叶子也变成上针，只是中间的三针下针依然直下针。这一行织完，反面再照着纹理织一行。十三行，织好冰针，三针上针，然后这一针和这一针再挑两个叶子，挑的方法和之前是一样的，织一针下针，再挑一个叶片，这边也是相同的方法。这一行织完后，反面织一行。现在是十五行，除了中间这一针织下针，其他的都是织上针。十六行也按照纹理来织。十七行从中间的这里再挑织一个花样，挑的方法和之前相同。
组花样完成，反面18行全部织下针。第二次的花样，这里织8个上针，织3个下针，把第二组花样织在这两组花样的中间就可以。后面的操作和之前是一模一样的，这里的3针下针后面再往上织，花样就织在了这两个的中间。小树花样就是这样织，喜欢的收藏起来慢慢学。